放松惬意，同时又热爱自己的生活和工作。第一印象的话就是专业，教我去如何去鉴别那个皮质怎么算是合格，怎么算是不合格，还挺有意思的。它有一个工具可以看到那个皮革上面的一些很细微的纹理。意大利制造，手工艺，社会责任感。